周奶奶，我牵你去小卖部喝汽水去。好，来，干！有啥大不了的？傻妞，给大红你拿个冰袋。好，等着。给。猛男，你还认识啊？我要是认识，咱就买烟喝啤酒冻。好嘞，傻妞，给他拿。猛男，你说大聪明吗？别动了，你瞧不起谁呢？不服，来掰手腕。来就来，谁怕谁？用点劲儿。我赢了，我就说了他不行。咋回事啊你？失误了。啥也不是，废物精吗你？啊，那好吧，给你钱。就都给我来，你买烟还要不要了？不要了。这小胖子，准备给我开门。